大家好，让我们一起来朗读五年级华文课本第九课《笑谈端午的词汇》。请同学们跟着老师一起来朗读。糯米，糯米，糯米。姜，姜，姜。抒情，抒情，抒情。矛盾，矛盾，矛盾。同流合污，同流合污，同流合污。平调，平调，平调。划龙舟，划龙舟，划龙舟。舟，舟，舟。香哪儿，香哪儿，香哪儿。驱蚊剂，驱蚊剂，驱蚊剂。斩，斩，斩。鞠躬，鞠躬，鞠躬。谢谢大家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那么老师有新影片的时候，你就会接获通知。我们下一次见。